甲咱的镜头扫到立法院，2月初1就要展开新会期。有关这个立法院长龙头之争，这个呼声上悬的尤锡坤，早起就以新科立委的身份来拜会民进党团甲时代力量的党团，问尤锡坤是不是要来选立法院长。尤锡坤讲尊重党团的决定。那国民党这边，青壮大的立委林维洲来表态，要选总调集人。那蒋万安是要选书记长。新科立委。 那每一个立委先进啊，都是我学习的对象。讲是以新科立委的身份拜会民进党立委党团，尤锡坤真谦虚，伊甲立法院副院长蔡其昌要参选立法院的正副院长。我尊重党团的决定。院长是一个很适当的人选。刚刚受到注意的，要民进党总调的选举立委陈明文本来有意要参选，不过接到总调郭建明敲一通电话来，就决定无要选啊。 你看我们一起走进来，应该要感觉到这种氛围吧。柯总召打电话给我，希望我能够继续支持他。武汉肺炎大爆发，开讲的头一天，未少立委入到办公室，就挂喙安，自我保护。我早上有一点流鼻水的这个状况，所以我觉得戴上口罩。大家都认为我们口罩很多，因为我们之前选举的时候有发口罩，那大家以为说我口罩很多，其实都用完了。 较早发喙暗做文宣顺利连任的国民党立委林维洲，讲要选总调，青壮世代政治明星蒋万安参选党团书记长，林美华要争取首席副书记长。如果有很多同仁想要历练，应该是要给他们去做。意愿的不多，或许可以考虑重操旧业。 虽然国民党立委的席次无超过一半，依然将立法院当作主力战场，就看新的会期敢有法度展现新的气象，争取支持。